今天给大家推荐一只金点，这个金点小猫呢3个多月大啊。不管是大家喜欢金点还是银点的，其实在小猫它们小时候50来天到2个月的时候呢，可能是处于它们的尴尬期。因为就拿金点来说吧，金点它小的时候呢，鼻头的这个金黄的程度，包括还有它背上耳朵上的这个金黄的程度呢，可能都没有那么金黄，可能大家都看不出来它的好看啊。像这种小猫非常活泼，在我手上啊，现在正是它精力旺盛的时候，你看着一直想往我身上蹭。这个小猫呢，长大了之后也是那种大大的包子脸，然后蓝蓝的眼睛啊，跟布偶一样，品相是非常漂亮的，然后也很可爱。有喜欢这种经典的啊，或者说是想要别的猫的，都可以来我们店里挑选。我们店里有100多只线猫可以供大家选。